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马上我们去干一个美事儿啊！这个空调呢，它是不制冷，然后氟利昂没有了，漏掉了，因为它头子漏油。昨天我们来检查过了，然后压缩机呢也启动不起来，是一台美的的啊。待会儿我们去看一下啊，这个活的收入应该是非常的可观。看这胡师傅这个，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天奶，这家伙这个早上一大早这喝，哎呦，好了好了。好了，走了，去挣钱了。是，快点！美的冷峻心啊，对，冷静啊，是静悄的静。哦，静悄的静。是这个，我们昨天来检查过了啊，但是昨天由于太忙没时间，那它就是上面这台，看这个头子漏油，看到了吧？这个粗头子里边氟利昂一点都没有了，然后压缩机昨天没有启动，我们今天再来试一下。气管子马上应该要结霜了，凉了。哦，凉了，来，压缩机启动了，压缩机是好的，就把头子修复一下，冲个氟就 OK 了。啊，来吧，胡师傅 ，come on， 你来搞。啊，关上，出去把头子做一下吧。他那个粗头子，你上啥？你上，那个问题太小了。什么好一样的，你把它一掰，你在后面做，知道吧？哦，如来神掌，缩骨功，哎，这缩啥呢？这空间大得很。慢点。哎呦！哦呦！我拿工具给你啊。好搞，这个师傅讲过了，搞出来的效果必须要冻死人的感觉啊，是吧？是这个意思吧？好嘞。哎，才插的电，等一下，这个是定频22制冷机的啊，然后不是32的，也不是410的，这是一台定频空调，1.5的。1.5的你还整个吹呢？他吃的是糯米饭。慢点啊！行不行啊？你这个1.5的头子你整的也太夸张了。你刚才不喝奶了吗？喝奶，那比手比脚的。喝奶也没劲啊，真是。比手比脚的，你懂啥呢？小兵，来一个，真巧。不是我说你这一个12的管子，你这个刚又喝了那个奶，哎呀，小孩子不好用劲，你等啥？我瞧不起你，真是。这把能行了？小意思啊！小意思了，你把都讲小意思，锤都锤不下来。有点内力。啊，内力。OK 了。它那管子是不是什么？管子是不是憋掉了？那个头子那儿，啊？这个不是原配喇叭啊，不是原配的。我看得出来。哦，管子那个地方都憋了。哎，它这头子还好嘛？怎么会漏气呢？紧过头了？老掉啊！它每个星期都要掉一块。1年多，温度太高了。温度太高就把玻璃晒爆了。就这个玻璃呢，反正寿命没有结构造了。这个玻璃就是造。你任何东西材料学，你都要涉及考虑恶劣环境嘛，对不对？比如说零下20几度，手机打。真吃不起。所加的一种元素。我们这房子你看着我不起眼，我们这房子地标江宁最高的楼，南京最高在河西。江宁这么有钱，他不允许建高楼，因为你的票。卡好就行了，主要是里边不能有靴子，不能进灰啊。悬的。你看嘛，你在搞直播啊？没有，我们在做对，这做这个视频，短视频。哦，以后搞教学。对。你这做个头子，拿锤子太夸张了。稳，滚，太，知道吧？这我看你整的挺费劲的，不行，费劲啊！有我汗的眉毛，你没看到啊？嘿，我的妈，你汗的眉毛，行了吧？不是。好，等会儿看一下行不行？哪有男人讲，哪有不行？真的绝对 OK，棒棒的，知道吧？OK， 绝对 OK， 做的挺光滑的嘛啊，光滑圆润。你这挑一下啥的，里边有脆的。不是，没做好防护，要小小的都要弄掉，知道吧？这就是细节，懂吗？他说他没流汗啊，没流汗，果然没流汗。马上我们把管子接上去，利用制冷机排个空就行了啊。非常完美，你看，跟这个吻合的相当吻合。真的假的？哎呀，你来看，我来看呢。
看啥呢？零点毫米都没有，我的妈！你真能吹，你比我都能吹。0.1毫米都没有。马上利用制冷剂排个空就行了。它里边制冷剂还有1/3，所以胡师傅把它收起来了啊，没有浪费掉。就跟我们正常装那个电瓶22新空调一样，排个空就行。行了吧？哟，怎么这么温柔呢？啊？我用的是内力，知道吗？快！那个啥，赶紧开机充伏呢，紧。啊！哦。OK。好，把门打开，我马上插电开机。好，开了。好，充伏。开个空。开你，我开了，开。好，接。哎呀，你这不浪费伏吗？你这手法也不行啊！还在浪费。哎呀，让你这个浪费了，估计得有2块钱。关起来。上了。啊，3个油。2.5个。哎，好，马上加。高。马我们把它今天整到5.5个压力啊，这个地方而且比较晒啊，今天是5.5个压力，6个压力都行。几个呢？我这个多1个压。你这表不准，你这什么多1个压？你这不瞎教人家？不是说这个烂表他不换啊，这个人。我这个是6个压就这5个压，知道吧？他这个烂表他舍不得换，这跟了他多少年了，这坏了也不换。哎，继续加。这么行了吗？再来一滴滴就行了。你这个5个不相当于4个吗？对呀。再来一下子。这人刚才搞的是液态，少搞一点。现在搞点气态。看一下这个回气管颠不颠？还可以。多了。 6个。你这6个不是5个吗？对，还差一点。差一滴滴。你这人品太差了，你这个表跟你这个人一样。怎么可能呢？你换个表噻。不能换，这实打实的走。那句话讲，你买了个表你。低调怎么？好了吧？好了，行了。再来一滴。再来一滴是吧？那行。行。好，行。好。OK。6.2了。好，下。来看一下效果来了。可以吧？怎么强劲没用它这个强劲好像不来。它那里边有个那个挡住了。就是这个马上再塞进去。空调我们搞好下来了啊，收了400块钱。因为它这个氟量不多了，然后再加上又修复头子，还跑了2趟啊。因为昨天来了一趟，为啥呢？昨天为啥没搞呢？因为昨天实在是来不及。他本来说是来充伏，1台，但是昨天来了一下子有4、5台，昨天就相当于打包了，但是这一台呢实在是来不及了，那边电话人家已经安排好了，所以今天呢就来抽空把这个搞定，因为最近实在太忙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家见，拜拜。